谁找啊？我给他找。白底蓝底儿。蓝底。蓝底一寸照片是吗？蓝底一寸照片。好，可以看我相机的。哎，表情好点，对。孩子从哪上学？啊，孩子在那个硕庄蒲公英中学那边上学呢。哦。嗯。 Dandelion School, located in the Beijing suburbs. Funded by charitable donations, it provides 3 years of middle school education exclusively for the children of migrant workers. 老家是哪儿了？河南。我安徽的，我妈就把我带来北京。出生没有多久，一岁差不多就跟爸爸妈妈过来了。However, none of the children has a Beijing hukou or household registration. Without it, they're not entitled to attend a high school in the city. Zhang Junjie's students are finishing middle school this year. 对呀，第三节课，赶紧洗漱。忘了都。Originally, there were almost 150 students, but over the past 2 years, most have been sent back to their hometowns by their parents to continue their education. It's where their hukou is held which entitles them to apply to a local high school. 所以到初三以后，到现在为止，我们现在就还剩64个同学参加这个中考。 The remaining 64 students, by staying in Beijing, are taking a gamble. 哎呦，他们的压力是很大的。虽然能参加中考，但是仍然是不能就是被北京的这个高中录取，所以他们仍然自己要想办法，就是在北京周边。Their best hope lies in neighboring Hebei Province. The only other place in the country which recognizes the Beijing Zhongkao or high school entrance exam. <音>太晚了，走了。好了啊。但是这个河北，这个一些公办高中，他们录取就是主要是看分数线嘛，所以分数线对他们来说就是很大的压力。一般那个要求分数至少得540分。走了，走了。580要540，你说你叫孩子咋整？除非你特殊，假设这一次有失误。 Han Yu Ting is Dandelion School's student counselor. Yeah.
在北京上初中的这些非京籍的学生，可能面临的都要到河北去找高中，就是人数会非常多，然后河北省学校招生的名额又有限，因为他们本身要保证自己本地的孩子就学，所以能够空余的名额有限，所以他们就会根据分数来考虑学生。我们家里也是这样的，你让他回去，他死活就不回去。对，他在那儿待习惯，从小在那儿长大的，他就感觉不想回去。开心一点。但回去以后吧，他有好多人他也不认识，他不适应。是，家里那边。Most of the children, having grown up in Beijing, are reluctant to leave. Mo Lu Xue's family comes from Guangxi, 2,000 kilometers to the south. She has been living in Beijing since she was just a few months old. Anxious about her prospects, Liu Xue's father wants her to take a separate entrance exam for a top school back in Guangxi, in addition to the Beijing Zhongkao. You mean, you mean, how many people are going to go to school? 3-4. 都是哪里人？河北，因为他们本地考可能低。但是我们老家那一套卷子没有选择题，数学直接就是填空和那个，就是填空题，完了之后就直接是。没事，那个都差不多，都内容我感觉应该差的差不多一样嘛，就是一直要都一样嘛。他那个化学卷子有的，他北京这边不考，所以我们也没怎么讲，但是他那边要考。Liu Xue is worried because the exam she'll take back home is based on a different course and textbooks. 不要有压力负担就行，嗯，能把试卷的题目都能填完就行了。我昨天给奶奶打电话了，你回去的话跟她去种田去，啊，去体验一下那个农民的生活。她刚好在插秧了这几天。去吗？主要我对那边也不太熟，因为我们老家我们家乡话我基本能听懂，但是说的话可能就不是特别顺手。说你把它压那边就行了吗？你说不好压，他一压他就动。Mo Rengui, Liu Xue's father, settled in Beijing several years before she was born. 我们那里地也少，而且家里面也穷，所以我们就一直就出来打工了嘛。Moore runs a small metalworking factory near Beijing. 还有多少没出来？所以这两年不算太好。弄完的话就合起来就行了，对吧？如果能在老家上的话，也对我这边也能分担一点那个什么就顾虑吧，因为就我们的工作毕竟也不算太稳定。如果在北京这边搞分数线能达到就是说大理想的高中的话，还是在这边上。再说你说一个女孩子，那个离开父母的话肯定不行，像儿子还好一点，女孩子的话还比较担心的。先放着，你先去洗。啊，对，你洗澡啊。嗯。啊，送回老家啊，上了半年，哎，我们一回去，孩子就，我就说看了一下，我就说我要走，然后他也说你走我也走，然后他呼呼我要走，我记得包走，他把他衣服呼呼往包里塞，他也要走，他说我也你走我也走，孩子从小一直跟着我们在北京生活，虽然是漂流，但是孩子也是愿意的。学习我肯定是辅导不了，因为我没有那个文化，只能说让他的生活呀，然后各方面的。
我是14岁的时候就出门打工，他上了个小学3年级，然后他爸爸也才个小学，真的吃了那个没有文化的亏，就是外面什么你都干不了，你只能干苦力活。我们希望他呢可以书读的更多一点。The students face 3 days of intense pressure, setting out very early each morning to sit the exam. In here, studying is really a lot of pressure.现在要转回去的话也是根本是不可能的，你现在这边考的成绩拿回家去读，别人也不认可你这个分数，所以说现在是我特别紧张，原因就是在这里。 For Shi Jiawei, finding a high school in Hebei is now his only option. 全部都可能会到老家去上学，河北上学，就这2个地方。每一年的中考报名，其实最先得到消息的不一定是我，是在大门口等着报名的家长。家长在外面等的时候就说：“现在好，现在永庆一中的分数线已经降到470了，那马上过470的学生和家长立刻拿着所有的材料到学校去报名，去抢名额。”Jiawei has managed a score of 492. Their first stop in Hebei Province is a key public school in Gu'an, quite close to Beijing. 不管人家录不录取，我们都要先去看一看，看他们能不能给我们录取的希望。他多少分呢？他多少分呢？这没说呢，现在。明天8点就来排队过来报名是吧？那8点的很早就过来排队，他都是念不够咱们。我觉得听他都查不到，我还是听那个。不是十五中是挺好的。十五中可以，不行上七中去，加上七中看。看看，我再然后再去那个南方中心看看怎么样了，490。你这万一没有名额了呢？你看看吧，加上七中班都看看行吗？行，那现在就走了。现在这样集中。They have just 2 days to find a school. Jiawei and his mother are frustrated by the lack of information at their first stop and head to another school in another city. There they find a crowd of local parents who have been waiting for many hours. Jiawei is still without a school. They'll have to continue their search tomorrow.
Worried parents share information about different schools via social media. Having sat the exam in Guangxi, Liu Xue has come directly to Hebei. She and her father head to a key public school.就是河北省学校，他们会第一次对外出的分数线会很高，然后他们把这些可能过分数线的学生都录取完了之后，那空余的名额他们就会一点一点降分数线。那这样的学校呢，很多家长就会到门口等，一旦我知道他们降分数线了，可能我的孩子分数符合这个标准了，那我立刻拿着材料就进到校园里去报名。请假，你们还等吗？等啥呀？五二九都不行，你还来这干嘛？529就不行了。529啊，530。考卷进去了。他们在上午进去了，下午报的进去了。对呀、啊。上午来了呀，然后他说，上午还是520，然后差一分不行，他说等等下午吧，就是等下午529，那就更不行了呗。学位就这么多吧，学位就这么多。我们早上4点我就起来了，跑了8钟，跑完8钟又跑回公安，又从公安又跑回人。不说外地学生477。477分不收外地。我说好啊，你明天记得万一再没今天，但把分数降下来，万一能上的话，你不去那里排队。找学校真的感觉。这个分数段可能不是特别好找，因为我怕我回去之后，因为我高中是准备考 UWC 的。你考 UWC 也行，问题是你在这边你上不去呀。United World Colleges is a worldwide organization that helps students enter universities overseas. Dandelion School assists its former students in applying to UWC.But only those who are at high schools near Beijing. 以后上高中之后，我也想尝试着去报一下 UWC。我还是希望能多有一些机会的。但是在这边离得近一点，离我们学校近，离我们学校近的话，我们学校。那在老家里没有考不了 UWC 吗？因为之前还有一个老师不是说嘛，他说上了高中之后，他们会找志愿者帮我们。在补英语，在补课，然后让我们在第一年的时候去考。自己考的话肯定很费劲。那你现在在那个衡水分校的话，你就能考。我过两天去再问一下老师吧。那我准备一下。这宿舍可能有一点。替我把所有的都给想好了。我虽然我的意见有用，但是起到很小的作用。你帮我看看有没有关系能弄进去？493，好啥呀？好的，这边是河北，这分数线要太高了，现在都500多。那边你认识人吗？给我找找看。就河北周边就行。哦，那行，那你到这里帮我记着点啊，谢谢，非常感谢。
recent years, a number of private schools have sprung up in Hebei. Their requirements in terms of exam results are relatively low. 我是觉得还行，那个学校给的优待还是不错的，我觉得。The school's only been open for 2 years. Her father is skeptical. 我都回老家干，回老家干去了。对，我知道北京的想来，今天招了，我可以说吧，100个人里头有50个是北京。昨天9点，昨天招是招了8点，7点半开始招到8点、9点，一直这么排的。想来咱们就办。这个不想来或者是选择的话，都可以选择，这个没事。他们都有一个名额限制了，名额没了的话，咱们也没办法。是，你好办吧哈，放回家了是吧？你怎么那个什么那个，这走完你们也要了？我今天跟他说，我说要不然先报一下，万一那边满了，但是他就是特别笃定的说不会。A private school represents Liu Xue's last chance to stay with her parents. Her father is still unconvinced. He's trying to make contact with high schools in Guangxi, which he thinks offer a better education.干个人的吧，我感觉反正我看着他们那个学校的氛围就不对，后来我们就不想上，我们不行就回老家了。如果再没学校实在没学上就回老家了，这没办法。到时候现在上怎么反而害了他。我老家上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我们在这边要工作，到时候他回去这个家庭的话得分开了。在这边我感觉压力很大很大，不管是对生活啊什么都感觉压力都很大。通过这几天去找学校，还有联系人帮忙找学校，毕竟就是说我们两个人的话都不能同时回去，因为这边还有工作嘛。担心肯定是有的。这个如果在这边工作能继续做下去的话，我就能在外边挣钱，因为就是说你回老家的话你没有什么那个前途，就我老家挣钱就很难很难的。所以呢，仍然是一个因你开大会的一个时间，从你没办的话点你出去了，咱们就换点工作。我们的2019届毕业生祝贺你们，
祝贺你们在最重要的人生阶段之一初中阶段获得了充分的成长。三年当中，你们比很多同龄人在更多的坎坷中求索。人是不必灰心的，困难越大时，也是你的潜能最能够被发现和被激发的时候。你能够念念不忘地激发自己的潜能，你就是一名有希望、有未来的青年。谢谢所有的同学们，祝贺你们。回家记得多喝水啊，知道吗？去看人家也行，认识要学校认识路，要认识路，对吧？那个找不着家了。到时候有时间就在周边走一下吧。是，你是安排吗？带完之后啊，在那边读书啊，干嘛，就感觉有点那个家乡的感觉了吧？时间久了哈，这个面也有一定的情感了。从小到大也没有离开过我们，要奋发图强，约定有一个立誓，三年之后要终身搞回北京，也就得等于因为。我们在北京这个城市待时间长了，我感觉这个城市还比较好，从各方面。高中主要还是在自己嘛，就是努力一下也是可以的。我其实是想考人民大学法学系。所以就是有一个比较大一点的目标，也会朝着那块努力，对于这个社会想做一些比较大的贡献。